这是一张我做梦都想要的黄牌。为了和心中的白马王子合照，美女裁判不惜出示黄牌叫停比赛。面对如此判罚，对手都表示无奈，但卡卡却依旧微笑配合。这简直就是现实版的帅到犯规。放眼全世界，也只有卡卡可以让 C 罗甘当绿叶。镜头前， C 罗看见卡卡的眼神总是饱含深情，就连女友的长相都酷似卡卡。但相比出众的外表，卡卡和乔治娜最吸引总裁的是那一口整洁的牙齿。这是 C 罗刚加入曼联时的样子。为了有一口完整的牙齿， C 罗在很长一段时间内都戴着巨丑无比的牙套。但相比在牙齿上的变化， C 罗的身形上改变更为明显。与曾经瘦弱的身材相比，如今颗粒分明的腹肌显然更加养眼。年近四十，相貌却远超当年，因为他的身体年龄只有三十岁。多年的自律让体脂率常年保持在7%，与巅峰时期的施瓦辛格持平。相信这样的 C 罗还可以与我们相伴多年。